Ultimate Blade 完全解放。 我建议你暂时不要挥动那把武器。退后，特战队员，我很快就会解决掉这些家伙。 Ultimate Blade 完全解放。 和盛放丹程序出现的构装物是同一类型。 这没什么，你还能走动吗？让我的重装小兔零零幺九扶你一下。啊，对了，我还没有自我介绍。 天命所属，对崩坏第二小队代理队长 ，Bronya Zajcik， 能记住 Bronya 就行。我们第二小队来援助你们了。 我并不是英雄，不过，没错，我就是那个 Bronya。如你所知，天命共有四支对崩坏特殊部队，二队队长你可能有所耳闻。不过现在他需要去执行另一项任务，短时间内无法到场。 话虽如此，该完成的工作我都会完成，可能做事的风格会和牙医队长有些不同，这一点提前跟你说明。对了，我还不知道该怎么称呼你。 德丽莎主教心急火燎地把我叫回来，我还没来得及细看资料。你是？哦，你就是那个圣弗雷亚学院唯一的男生。
以前偶然听到过你的传闻，很有个性。现在的年轻人都很有起名字的天赋，第二小队也有一个名字很特殊的孩子。好的，那么从现在起，你和我一起行动。别急，你刚刚醒来，会感到混乱是正常的。你的记忆恐怕还停留在几小时前吧。我会把那之后的事一一告诉你，先说最重要的吧。牙医队长和卡罗尔队员，他们都平安无事。看来你放心了。那我们差不多也该走了。盛放单，只不过和你们之前调查过的城区属于不同的区域。这些之后再跟你解释吧，现在只需要知道这里也是盛放单的一部分就行了。我们得赶紧移动。这里地势太低，也太空旷，你也不想再被刚刚那些怪物袭击吧？你很理智，你还能走路，已经算是幸运了。看你的脸，状态应该很不好吧？侵蚀纹路都爬上眼角了。要是情况再恶化，你的身体结构会产生不可逆的损伤。为了你好，暂时别用那把武器了。我也不希望自己的救援到头来一场空。走吧，首先我们得找到一个相对安全的地方，治疗一下你的伤势。注意搜索敌方单位。敌人消失了？不是类似光血迷彩的逆踪能力吗？正如我刚才所说，我们现在所处的这片市区也是盛放单的一部分。再往前走些，等你亲眼看过就明白了。充能完毕，该收场了。要是有车就好了。行动开始，抓紧时间。
看那边，那座摩天轮，它后边的山崖上就是你所知道的圣方丹。所以我们现在的地理位置是在圣方丹的下方。可是为什么这种大面积的断崖，无论是卫星图像还是实际探查都没有发现过？你一定有这种疑惑，对不对？但现在我们没时间考虑这么多。你看，只是稍稍停留一会儿，他们就冒出来了。总而言之，这片淹没在水中的城区也已经完全被敌人占领了，就和圣方丹主城区一样。行动开始。这里，看起来能利用一下。差不多吧，二楼破了个洞，可能有些安全隐患，但现在也不是挑剔的时候。好了，靠墙躺下来吧。啊，愣着干什么？我得立刻对你进行应急治疗。放心吧，是会很痛，但不会比你过量使用崩坏能势更疼。还是说，你需要一点时间做心理建设？躺下来吧，崩坏能侵蚀已经顺着循环系统蔓延到四肢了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不要命了吗？和传闻中一样呢。现在开始进行应急治疗，忍耐一下，队员。这是天命科研部门的最新成果，可以将崩坏能转化为一般能源的携带性终端——月之环。和主教大人说的一样，是个优等生呢。没错，就是月光王座系统的衍生应用。虽然性能和功率远不能和真正的月光王座相提并论，但是胜在便携，可以用于单兵作战。不过我们现在更需要的是它转化崩坏能的功效。装置开始运作了，生物识别系统绑定后，它会持续吸收你体内的崩坏能并进行转化。但也只是应急而已，
月之环并不能将你完全治愈。你还是多为自己考虑一下吧。还有，治疗带来的排斥反应，差不多要开始了。一声不吭嘛，是个坚强的孩子呢。但痛苦的时候也不用强行忍耐，尽管喊出来吧。排斥反应不会持续太久，闭上眼睛，尽量放松。我会保护你的，队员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那就好，倒是不用谢我，想感谢的话就感谢爱因斯坦博士吧。让我看一下。脸上的纹路消退了不少，看起来好多了。但想要完全根除，你还是需要接受专业的治疗。虽然我很想劝你静养，但看你这个势头，多半也不会听。哎，算了，只要持续佩戴月之环，应该不会有侵蚀家具的危险。前提是，你不再使用那把大剑的限制技能。如果你能答应这点，我就允许你暂时复归任务。是吗？你和牙医队长约定过。也就是说，真的到了万不得已的时候，你还是没法遵守这个约定。该说你是诚实还是认真过头呢？明白了，那我们就努力不让事态演变成最糟糕的情况吧。简要说明一下之前发生的事。你们在圣方丹的发现引起了德丽莎主教的重视，在他的委任下，我被临时任命为二队的代理队长。但当我抵达圣方丹时，牙医队长已经带领你们进入了大桥上空的悬浮建筑。通讯被阻断，我无法同你们取得联系，只能用自己的方式开展调查。但当我找到你们时，你和牙医队长都已经失去意识了，只剩下卡罗尔队员独自和为数众多的怪物战斗。现在换我提问了。那之前，你们究竟遇到了什么？
巨大的怪物和戴着面具的金发男人吗？让我有一些不好的联想。总之，与卡罗尔队员会合后，我和他带着伤员撤离了那座浮空城。啊，魔镜神机，阿拉哈托里的城堡吗？那可是经典之作。博尔特先生说的没错，看来机器人作品在现在的年轻用户群体中依然还是有市场的。没什么，那我们就沿用亚天魔城这个称呼吧。刚刚说到，我们成功离开了亚天魔城，但是却没能回到原来的地方。那片悬浮在空中的石阶是亚天魔城连通地上的唯一道路，但当我们降到地面时，却发现台阶的起点变了。没错，你很敏锐。我们落在了之前看到的巨大断崖附近，从那里可以清楚地看到不远处就是圣方丹的一隅。也就是说，断崖的一侧是你熟知的圣方丹，而另一侧就是这里，没入水中的城区。这个区域为什么是隐形的？目前答案还未知。至于这里是圣方丹的一部分这件事，我是在寻找你的过程中发现的。我们本打算在断崖旁的一处平台建筑上先落脚，却在那里遭到了怪物的袭击。那只怪物和之前遇到的敌人完全不同，动作灵活，身形也更巨大，是个难缠的对手。最糟的是，他仿佛是从虚空中出现的，对我们发动了突然袭击，而从结果上来说，你被打飞了出去。没错，就像一颗被击球手全力击飞的棒球，结果就是你坠入了这片城区，落到了那个码头。当然，我用0019帮你抵挡了怪物的攻击，并在你即将落地时提供了最大限度的缓冲，所以你还活着。实际上，后来我也是通过他才找到你的。场面十分混乱，我们勉强击退了那只怪物，让卡罗尔队员带着牙医队长先一步回圣方丹向总部求援。
而我和第二小队的另外两名队员则留在这里，确保你的安全。放心，我在赶来支援的途中已经清扫了圣方丹城区的主要道路。卡罗尔，那孩子一定能把牙医队长平安带回去的。看来第三小队是一支不错的团队。好了，虽然你可能还有些疑虑，但状况梳理就先进行到这里吧。二队的两位队员正在附近侦查，我已经把坐标发给了他们，再过不久就会赶来了吧。在那之前，我们也得再做些准备。这里是个合适的地点，宽敞又隐蔽，当然是在无视墙上那个大洞的情况下。把它布置成临时基地吧，作为我们在这片区域行动的落脚点。因为出击太匆忙，物资准备相对不足，但是必要的基础设备还是有的。首先需要给这里接通能源，啊，能源的话我们已经有了。你忘了吗？月之环的技能就是把崩坏能转化为一般能源。准确的说，是你的月之环会成为电池。好了，你要是恢复的差不多了，就来搭把手。我们先把这里简单拾掇一下。差不多先这样，剩下的就等之后慢慢布置吧。应该是，找到你之前，我顺道调查了附近像是民居的建筑。一些信息表明，这里的确是圣方丹的一部分，而且是专门招待游客的观光区，所以才会有注入摩天轮的游乐设施。这个也给你一份。显然这里就是被称为福斯湾的港口城区，但和圣方丹一样，这里只剩下居民们曾经生活过的痕迹，实际上已经全然不见人影。可见的活物就只有那些来历不明的诡异敌人。说什么来什么。气势不错，但记住，不许勉强，这是命令。没错，我最讨厌无用功了。
到我身边来。送给我。Ultimate Blade， 完全解放。赶上了吗？狙い通り、君のチャンス。やあ、来的正是时候。谢谢队长夸奖，我会加油战斗的。支援射击就交给我吧，不会让怪物碰到你的。尤其是你，亲爱的老朋友。啊，前辈，你们是那种关系吗？刚才那就是最后一只了吧，全部搞定，全部搞定。克洛迪队员，汇报时的用词要准确。啊，是队长，可视距离内确认已无敌人，这都是多亏了队长英明神武的指挥，辛苦了，布罗尼亚队长。后面半句是多余的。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刚刚被分配到第二小队的狙击手兼战术情报员莱尔克洛迪。莱尔队员，他是。我知道，他就是第三小队的拯救者，圣弗雷亚唯一的男学员，天命的未来之星，以及我的心灵之友。你们认识？哟，我赶来救你了，好哥们儿，是不是很感动？这家伙转去圣弗雷亚学员前，我们都曾是天明预备学科的学员。我们可是无话不谈的好哥们儿。队长，提米朵，你们想不想知道这家伙不为人知的另一面？行了，情况我大体清楚了。嗯，怎么了？你也过来做个自我介绍吧。
我是第二小队的提米多乔特。这次又语速超快，提米朵还是一如既往的有趣呢。不用担心，他们都是实力与资质经过总部认证的特战队员。好了，既然已经认识了彼此，那也是时候交换情报，拟定下一步行动方针了。原来如此，队长打算以这里为基地进行探索。没错，毕竟是一块完全没有调查过的区域，必须慎重前行。这里可以作为我们的落脚点，用来休息和准备。新的发现和之后的规划，我也会记录在战术板上，供大家查看。不过说是基地，现在基本上还是空空如也呢。哦，搬东西的话，就交给我吧。毕竟提米朵的力气很大呢，在入队测试的时候好像是全员第一。我不是。克洛迪队员。哎，怎么了队长？为什么这样看着我？你很在意第二小队的构成吗？其实我们三个人也是刚认识不久。之前也说了，我是代理队长，而这两位队员也算是新鲜血液。莱尔的事你应该比我更熟悉，他作为天命预备学科的学员，具有优秀的战术视野和狙击天赋。大约三个月前，他提前毕业，被分配到第二小队试训。虽然不能和你相提并论，但我也是有微弱的崩坏能适应性的哦。
小心别被我追上哦，挚友。之后的任务中，他将负责在远距离俯瞰战场，为我们提供战术建议和火力支援。你还记得我在预备学科的外号啊？真怀念。哇，狙击手，莱尔前辈的射击成绩一定很好吧？其实也不只是因为这个哦，我瞄准的靶心可不仅限于在射击场。总之，工作场合我会尽职尽责的，但休息的时候，为大家带来快乐和欢笑，就是莱尔最重要的使命。这就不用了。接下来是丘特队员。啊，是。说起来，布罗尼亚队长，你称呼我们的时候不用这么客气了，直接叫莱尔和提米朵就好了，队长也是这么叫我们的。我也希望队长能够直接称呼我的名字。连你都这么说，好吧，或许现在是不一样了。那么我就接着介绍了，提米朵队，提米朵。看来一下子改不过来呢。提米朵和你们不太一样，既不是预备学科的学员，也没有在圣弗雷亚学院就读。他完全通过自学，通过了天命对崩坏特殊部队的入队测试。我从他身上学到了许多东西。那个，以后有机会再跟大家说吧。特战队员也是有个人隐私的，就别多问了吧。如你们所见，这孩子作为战力完全没问题。这次任务结束后，他也会进入圣弗雷亚学院接受更系统的培养。总之，大家好好相处吧。嘿嘿，收到。啊，好的，前辈，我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请随时指教。接下来是下一步行动的方针。
根据第三小队的报告以及他提供的信息，我们可以确定圣方丹的怪异现象是人为引发。某个组织或什么古势力赶走了这里的居民，四处散布那些奇特的敌人。很显然，他们的目的是将圣方丹隔绝于世，至少给进不给出。他们不希望任何人知道这里发生的事情，他们想要以圣方丹为场所开展某种计划，并且不想被外人打扰。但是也有一个例外，不是吗？是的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确实，幕后黑手恨不得所有人都离圣方丹远远的，却唯独对瓦尔特先生发出了邀请。说明他们需要瓦尔特先生，瓦尔特先生对他们的计划至关重要，是这样吗？布罗尼亚队长，没什么，我认为莱尔说的没错，但只凭这一点还是无法判断出对方具体的目的。还有一点也很让我在意，就是第三小队在亚天魔城里遇到的那个人。如果你记忆中的细节没有差错，那我觉得这两者之间有一种微妙的疏离感。细节？是指那家伙说的话吧？比如你的仆人和借我一用，这些表述对同伙来说未免太过客气了。圣方丹事件背后的神秘势力不止一个啊！天上星辰，哼，我们不会是在和外星人斗智斗勇吧？竟然不能排除这个可能。我认为现在的首要目标是尽快回到圣方丹市区，和其他增援部队会合。至少在我抵达时，各小队都已经开始行动了。至于总部的指示，其实从到达福斯湾城区开始，我们就联系不上总部了。之前在亚天魔城中也出现过同样的情况，能和外部通讯的区域恐怕只限于萨阿德车站周边的圣方丹市区。所以要弄清楚附近的情况，目前只能靠我们自己来实地探查。对，这也是我们需要基地的原因。队员，你暂时接受我的指挥。虽然牙医队长才是你的长官，
但现在情况特殊，希望你能理解。对了，还有一件事要跟你说明。月之环除了作为缓解崩坏能侵蚀的保险，在作战行动中也同样具有意义。作战中我们使用的崩坏能会被月之环中和，同时当存在附属月之环时，还会形成佩戴者之间的能量网络，提升作战武装的性能。这个系统被称为联合白热，简称 UFS。就把它当作神火试炼副作用的应对措施吧，博士们一定也不希望那种事再次发生。也就是说，你不用再一个人扛下所有了，挚友。今后的战斗，就用我们的团队合作来取得胜利吧。一起加油吧，前辈。就是这个状态。联合白热会记录我们的作战行为，随着使用不断提升性能。据说还有更深层的隐藏技能，不过暂时只是理论上的可能。说明到此为止，相信大家也休息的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开始探索吧。不，我都等不及了。那么以回到圣方丹的路线为大方向，第二小队及第三小队队员一名，开始对福斯湾城区的调查。Thank you.